大家好，今日带大家睇嘅系太湖花园中层嘅租盘单位，实用面积355尺，邻近港铁站，交通非常方便。虽然租客刚刚搬走，但可以见到仲非常企理，可以即时入住。这个单位望出去系好开扬嘅山景，刚刚好比树高，所以望得好清楚。然后我们看看房间呢，细房配备了一张小朋友床，衣柜有高低的分明，非常适合喜欢向上爬的小朋友。而主人房用了坑位的设计方式，上面做了床，下面做书台和衣柜，用了楼梯的设计来上落。上面的空间比想象中要大，可以放到1.5米的床。之后到浴室啦，浴室由浴缸改成企缸，仲配备有浴室宝。接落嚟嘅冬天冲凉都唔使怕活动亲。最后我哋望一望厨房啦，厨房嘅花纹设计比较古典，但又好现代。睇下主食炉系内嵌式就知道啦。配备嘅雪柜上面仲有空间。可按需要换一部大啲嘅雪柜。好，今日嘅楼盘就介绍到呢度啦。如有兴趣嘅朋友可以揾我，我系世纪21，宇田地产阿 Ben， 多谢。